们来了。旅行者派蒙，看你们俩的表情，莫非没有收获？查是查了，也有注意雪山各个地点，但没看到和你很像的人。不意外，我这里进展也不大，对方似乎意识到我们在侦查，不再有那么明显的举动了，但不是完全没有收获。我从山上一些地方找到了脚印，虽说被积雪盖去了一部分，也依然能看出来是与我体型相似的人所脚印，数量不少。接下来恐怕要逐个排除在雪山上活动。跟冒险家打交道的话，我们也许能帮上些。那现在我们是……喂，什么声音那么响？似乎是从那边传来的。难道是那个冒牌货出现了？嗯，快走。是无妄之灾，怎么还是你们啊？没法否认呢，毕竟我们可是在这一带转了好。刚才还遇到了帕拉德，就是那个有些冒失的家伙，你认识的吧？他说自己倒霉，然后他一溜烟的继续参加活动去。你们不会到现在为止都没抵达山脚营地吧？如你所见，也就是一些山崩、积雪崩塌、跌下斜坡之类的事而已了。值得铭记的人生经历。总之，确实还没到过营地。这几天太倒霉了，就像冥冥之中有股力量。幸好我事先把杰拉德安排在了安全地带，让他进行一些基础体能训练。对不起，这些事得怪我，我的运气一向很差，留在我身边也抱歉。让你们遭受这么多额外的麻烦和委屈，唉，我都不知该怎么说了。也许这就是命运的力量吧。嗯，确实。对呀，早就习惯你这个样子了。再说，我们自己的运气也谈。真的吗？我觉得你们运气比我好多了。那怎么办？要不这样吧，我把我的运气分一点给我的，也可以分一点给你，虽然这几天好像也不太多。大家，好，有了大家的运气，我们一定能走。对，一定没问题。留个寻宝压印测试一下。嗯，反面，跟我猜的刚好相反。这个东西能用来预测运势吗？而且你猜错。还有正反之分。每次都有一半的概率猜对中。运气的本质是概率，也就是说，只要把不幸的部分用完，剩下的就都是好运的部分了。举例来说，只要扔压印失败，就等于是消耗掉了不幸。喂，他说的话完全没有道理吧？你为什么不批评他呀？各位，我刚才猜压印正反猜错了，所以我们应该可以成功。该不会……我来试试，这条路准没错吧？我哎，屁股好痛！太奇妙了，简直是不幸的奇迹。我一般不信这些，但班尼特是真的厉害。安博，以后如果你遇到必须跟班尼特搭档的工作，碰上类似情况，可别轻举妄动。哎，好的。被旅行者这么一说，好像是有点累。既然各位都感到疲惫，不如先到我的营地休息一会儿。搞得我都困了，现在只想喝一碗热乎乎的汤。突然好困。再这样下去，安博会在雪地上睡着。各位，行动起来，我们去阿贝多的营地休息一会儿。到了，各位请自便。
对，忘了营地里没有那么多把椅子。他在干什么？画画吗？是在画画呢。画椅子？等等，画完用炼金术变出食物吗？我的作画可以视为一种蓝图，然后用炼金术将制造过程省去，历经足够多的研究与实验，这类技巧甚至可以拓展到生物的创生上。哦，既然能变出椅子来，那我想要靠背。可以，有多少人要靠背椅？我要，我也要一张靠背椅吧。那我也要，那也比跟你挤板凳好吧。真的有椅子了，天哪，好方便。如果你需要的话，今晚住下来也没关系，离吃晚饭还有些时间，各位先休息吧，我去照看。怎么能让艾贝多你一个人忙碌呢？我可以帮忙，请让我帮忙吧。再耐心等等吧，晚餐前。没想到你对颜料，此前为了画面的效果，如果你想亲自试试。没想到你对颜，此前为了模拟画面的效果，如果你想亲自。即使到现在我也无法完全掌握，但我会努力保护你的。真想回答你一句，但你是我重要的朋友。最近我在思考一些问题，比如生命与创。我认为在得出基本结论前，等我厘清自己之后，我会和你说的。这段时间里不用担心，能有像这样围炉夜谈的机会对我来说也很难能可。不深入参与对话只是我的个人，准确地说，你明白我享受这个氛围。当然如果你想和我多聊几句，这个营地名义上是我在使用，但希望你尽管放松。是不是该去帮帮忙呢？哦，你是在问杰拉德的事情吗？虽然是新人，但有这样可靠的前辈带领，一定会很快成。啊，都是我不好，一直在给同伴们提。平时倒霉点也就算了，在雪山这种地方，不好，不该说出来的。万一真我嘛，还是老样子，是那个你熟悉的倒霉。但只要霉运没有将我打垮，我就会再一次站。有这样冒险的机会，我一定要加倍真。不好意思啊，又把你们卷进了这样的事情。之前我和骑士团的几位不是很熟，经过这段时间的相处之后，大家能力出众，人又善良，值得我学习的地方。哦，对了，之后也和我说说你是怎么让那么多优秀同伴。没关系没关系。营地里真暖和呀，乔尔他呀，有人陪他玩，可我甚至觉得自己的体力都不如他。孩童的时候总是在玩这件事上，有用不完的精力嘛。雪山比我想象的更加危险一些，即使是西风骑士身处这样恶劣的环境也得时刻侦查。不过有这样一段特别的冒险经历，对我其实陪乔尔玩的时候，我也特别想念爷爷。失踪之后我再也没有见到过他，但至少我要好好表现，成为优秀的侦察骑士。你问这个没关系，尤拉人很好，虽然嘴上未必会承认。班尼特的话也是能够在困难面前迅速。给阿贝多添了麻烦倒是有点不好意思，不过大家能够像现在这样聚在一起，嗯，辛苦了，你也休息一会儿。没想到雪山上也会有那么堆雪人啊。我试了一下，但安博却说什么我摆出来的雪人姿势太有艺术感，已经不是传。不知道这家伙是在夸我还是在嘲笑我，总之这仇我记下。我对雪山的环境已经很熟悉了，可这次又是带领后辈，又是和安博他们集体行动，接都接下了，不好好尽责是不行的。我吗？我一切正常，没什么需要。比起我，你不如多去找安博、班尼特他们聊聊，他们不太适应。你跟阿贝多都能找到那么多话题，我想你一定很擅长聊天吧，就以这种话术去沟通，教教他们雪山生存法则好了。如果你问的是班尼特，我差不多也习惯他的。别想太多，趁这个机会就好好歇一歇。这时候要是有杯冰镇的酒就别在意，你忙你的就好。
再耐心等等吧。差不多了，旅行者，请把篝火点起来。我照蒙德城里受欢迎的食谱做了几道菜，虽说没法跟猎鹿人的手艺相比，各位千万不要客气。哇、哦，太香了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等等，请不要抢那个尖蔬菜，给我留一点。喂，啊，吃饱了。阿贝多太谦虚了，这些菜一点不比餐馆里的美食逊色啊。炼金术士都这么会做饭，说不定就是这个道理，对吧？我也觉得是这样哦。你看他拿烧瓶的手那么稳，就知道他做菜也不会乱放盐和。很有道理呢。吃饱了就困了。班尼特是保持着坐姿睡着了吗？肯定是。睡姿也很有警惕性哦。嘿嘿，睡得很香呢，不知道他会不会说梦话。老爹，我不要吃苹果了，我要吃蜜酱胡萝卜。蜜酱胡萝卜煎肉，安博，是你喜欢的菜？是呀、啊，我最喜欢猎鹿人的蜜酱胡萝卜煎肉。旅行者，你知道吗？我刚认识尤拉那会儿，经常带他去猎鹿人吃饭。后来莎拉一看到我们的脸，她说我们老是点一样的菜，她都背下来，然后还说要是蒙德城里每个人都能像我们一样点菜，她的工作会好做得多。只要把大家爱吃的菜背下。你们总是一起吃饭，感情可真。我和这家伙也总是一起吃饭，大概这就是友情。不过是一起进餐而已，不能说明什么感。一顿和很多顿还是有区别的吧。我发现了，尤拉每次不想承认什么事的时候，就会把下巴扬起来，或者两手叉腰呢。原来大家都发现了，尤拉的特点果然很容易捕捉。既然已经是休息时间，我可以自由活动了吧？那么各位，我还要去冰湖一趟。说这么晚还要去泡冰水澡吗？等等我，你不是要睡觉吗？留下休息吧。还是陪你吧，这么晚了，周围又黑，你认路的本事没我强，我们一起比较。冰水澡，真厉害啊！烤肉，老爹，我没问题的了，我已经是冒险团团长了。班尼特这家伙，梦话可真不好啦！接下来是我们的自由时间，到绘画时间了。二位，想好画什么了吗？不用问，肯定是最好的伙伴我啦。不过最好换个地方，留在这里。可能会打扰到正在休息的班尼特，我们到外面去吧。好好好，画板、画纸、画笔、颜料，统统带上，别漏了。派蒙，别摸！别摸那个机关，否则会掉下。这个人到底在做什么梦啊？就在这里画吧。我来摆一个优雅的姿势供你参考好啦。喂，你那是什么表情？不要质疑我，快点捕捉我的精髓，画成画。有气势是件好事，我很期待你的作品。那么先从头部开始画吧。在你心里我一般是什么表情？我在你心里是这样啊。算了，先把之后的部分画完吧，下一步画身体吧。快快画出你心里。总觉得不会是令人开心的作品呢，我甚至有点紧张。我看看啊，这是什么？你
的，明明线条很流畅，布局也很专业，可为什么把我的神态流畅专业，还有这个眼神，眼神很普通啊。旅行者，你以前在其他地方接受过相关美术教育吗？什么？你是发自内心把我画成这样的吗？特别？难道这是你眼中的可爱吗？有点不服气。原来如此，如果派蒙觉得这幅画不够理想，我可以帮着稍作修改。旅行者，好了，派蒙，这样可以吗？这完全是重画了呀，这么优美。艺术加工是美术的重要。这句话的意思并不是说你本人跟画作有什么不同，而是你们呈现出了不同风格，画作的基础来源还是你。所以派蒙，你完全可以心安理得地收下这幅画，挂在你。谢谢你。我只是做了些小小的点缀，要谢虽然我确实差不多重画了一幅。越看越喜欢，真好，我也有自己的画像了，下次我要把它带出去炫耀一通。没什么，下次有机会给你也画一张，挂在家里就当留。很少会有这么多人一起到我的营地来做客，很热闹，在这座雪山上热闹实在是太难得。天亮了，去跟大家会合吧。哟，早上好啊。昨晚睡得真好啊，你们呢，休息得还好吗？老样子，不坏。白天光线好，山路也好走些，趁现在走吧，要是到得早，说不定还能一起吃顿午。我刚才在营地门口又扔了次压印，还是没猜中，说明坏的运气已经消耗掉，今天肯定能正常下山啦，对吧？我也这么想，这次一定行。糟了，是雪崩。闪开。旅行者，派蒙，你们没事吧？有没有受伤？我没事。那就好，我只是蹭到了胳膊。我没事，那两个人不在周围，恐怕是被雪崩砸到断崖下面去了。掉下去了？不会有事？以他们的能力应该不会有生命危险，但要是被石头和冰雪砸，我们得尽快下去救他们。走，现在就去。嗯。声音，班尼特，是你吗？大家，我在这里。你没事吧？没有受伤吧？我摸摸，头有点晕，但身上不疼，应该是没有。没事就好，太吓人。你要是头晕，最好坐下休息一会儿。没事没事，这种程度的情况我经常遇到，不要紧的。对了，阿贝多呢？怎么没跟你们在一起？他应该是和你一起摔下断崖了，我们还没。一个已经找到，另一个不会离得太远。明白了。
怎么样，找到了吗？没有他的踪影，我这里也没看到。怪了，我们这里也没有。各位，啊，阿贝多，你没事吧？不要紧，总算把人找齐了。各位，我觉得果然还是因为我在，靠压印正反分辨运势果然还是行不通啊，难怪大家都不爱跟我，实在对不起大家。别这么说，我自己也不是什么运气很好的类型，不会因为一些小意外就把事情都怪到你。对呀，而且雪山本来就是比较危险的区域，在雪山遇到雪崩完全合乎情理，怎么能说是运气的错呢？旅行者，怎么了吗？表情有点难看，你，啊，难道你也撞到头了？啊！各位，虽然遇到了意外，但我们应该继续前进。我隐约觉得，雪山似乎变得比之前更危险了。但愿这种感觉是当务之急，是尽快赶到山下与冒险家们会合，这样万一后续有什么危险……嗯，大家记得注意脚下头。方向也没错，胜利在望，太好了！等到了营地，我要喝碗热汤。希望大家都能平安到达，不要再有什么意外。喂，你怎么了？从刚刚开始就有些不对劲。是肚子饿了，还是冻着了？我抱着你的脑袋。很少在雪山待这么久，虽然很冷，但这里的风景真不错啊。尤拉，不好意思，我刚刚没在听。我在想，之前来雪山找你也都是去固定的几个地方，但其实这里比我们想象中更广阔，要是温度高一些，再安全一些，一定会有更多人。是啊，人们总是畏惧寒冷，回避危险，却不知道冰层只是表象，隐藏在冰下的事物需要用心去发现。阿贝多，这里是下山的路。是的，这一带确实有不止一条路的样子，不过我刚才撞到脑袋还有点晕晕的。是这个岔口吗？我也还有点头晕，看东西偶尔会晃。不过两边都能走，这条小路相对隐蔽些，但路程更近。今天你们都累了，跟我来吧。等一下，各位，我看班尼特和安博脸色有些差，能不能稍微休息一会儿？这么一说，哎，我是在刚才混乱的局势中撞到脑袋了，被你发现了。但为这么小的问题，没事没事，身体要紧。嗯，抱歉，谢谢你们。各位，谢谢了。头晕的时候喝水会舒服一些。还有还有，谢谢你，班尼特，你对这些事还真有心。就当是生活的。班尼特之前也觉得头晕了吧？你们两位都别逞强。尤拉看起来很冷淡，对朋友关心的时候却比谁都认真。每次看到你这种表情，就觉得我。旅行者，表情这么凝重，也许这就是久经战斗之人的直觉。我也感觉有些奇怪，似乎有什么东西变了，但我们无法去。这些推测恐怕不适合说出口，相信你心中。旅行者，我觉得你
贝多，这还没结束。做好准备，这只魔物的成分很复杂，保护好自己，进攻交给我。无念断绝，起风了，哟呼！天动万象，固若金汤。聚收并蓄，在这儿哟！野火燎原，收并蓄，此刻寂灭之时，天理长驱。别想逃开哦，哟呼！吃饱喝饱，一路走好。固若金汤。那是什么东西啊？一会儿是人。各位，都没受伤吧？没问题，但可以请你说明一下情况吗？我不太明白，这只魔物就是我之前遇到的那个吧？嗯，如你所想，它是一种极为罕见的变异片片。可是片片花能变成人？一般不能，但这里是龙脊雪山，也许是这片土地上积攒的魔龙之血通过地脉传递给了魔物。怎么会有这种事啊？这座雪山中藏有魔龙杜林的尸体，如果超越想象的生命现象可能出现在大陆某处。杜林是被人为制造出来的奇迹生命体，它的存在证明了无数可能性，所以我们所身处的这座雪山本质是生命奥秘的巢穴，一座庞大而又可怕的温床。看来那场雪崩也是这位冒牌货制造的吧？对，包括你们下山途中遇到的种种麻烦也有可能是他的杰作。我猜他……对啊，原来还有这件事，我都忘了。不无可能。可是他的目的到底是什么？是想干掉我们吗？关于这一点，我有一个初步推测。片片花是一种擅长拟态的生物，平日我们在野外遇到的片片花常常出现在被拟态的本体周围，也就是说它的本能中很可能有靠近原型取代原型的意识。它是植物的时候会伪装成其他植物并加入它们的族群作为掩护，被模拟的植物不会察觉也无从反抗这种行为，但当他伪装成人类的时候，他想要替代你加入我们。嗯，也许他制造雪崩是为了解决我们，我预先想到这种可能性，所以才借着雪崩躲藏起来引诱他。他一直在观察我们，发现我消失立刻想要取而代之，到这一步他才算是完成了伪装，接下来才是捕杀猎物。嗯，确实符合片片花的习性。他靠近并攻击乔尔，难道是一种演习？或许是的，又或者他也感到拟态成人类是一件有趣的事，想要体验一下身为人的感觉。幸好发现及时，最早察觉到异样的除了阿北多应该就是旅行者。你
你是怎么辨别真伪的？我也想问，我就没发现那个是假货，看起来完全一样啊。原来是这样，可见拟态成人类的难度很大，这只变异片片花已经尽可能向原型靠拢。不可思议，雪山的可能性竟然这么可怕。不过不管怎么说，我们最终还是胜利了，看来我的方法奏效了，先把厄运消耗掉。那个如果是指从山上掉下去却没有受伤，那只是因为我在暗中啊，我认为这也是一种好运哦。哼，这么想也不是不行。好了，耽搁这么久也该继续前进了。是啊，我们走吧。先生好像不在，应该是去山上了吧。斑驳，你好点了吗？嗯，我没问题的。这次多亏了你们，否则我可能还在笼子里关。我很想感谢各位，但一时半会儿也没有想到什么特别好的办法。以班尼特这种体质，应该经常遇到好心人吧，还以为你已经习惯大家的。哎，别这么说，受人恩惠这种事就算遇到再多次，我也会牢牢记在心中，不能因为大家都关照我就觉得。把这份感谢化为对其他人的帮助如何？你一定也遇到过需要帮助的人，你对他们出手相助就是一种善意。嗯，说得对，我一直都是这么做的，以后也会坚持下去。没错，等塞琉斯先生回来，我也要想办法帮他的。唉，总觉得今天发生了很多事。是啊，一旦松懈下来就觉得好累。我要休息一会儿，各位暂时失陪了。我也得找个地方喝口水，吃点水果，等休息完还要去当教官呢。这几个家伙下不了山的诅咒总算是打破了呀，有种完成了一件大事的感觉呢。我们干脆也找个地方休息了。既然如此，请跟我来一趟。你猜到了，那就走吧。哎，又要到营地去吗？不是在这里聊？好吧，我陪你们就是了。嗯，那我们现在出发，可以吗？抱歉又把你们叫到这里来，有些话。是跟刚才那个冒牌货有？没错，应该说，旅行者，我很意外，你能注意到我和那位冒牌。是啊，这个印记，或许就……哦，一听到这句话立刻就有讲故事。嗯，接下去我要说的内容确实像绘本中的故事一样。你们认为这个菱形印记是什么？纹身徽章？不，这是我身为人的瑕疵。你们见过玻璃制成的各色器皿吗？有种与玻璃相关的人工制作技艺，吹制技艺在提瓦特并不流行，因此通过这种工艺制作出的玻璃器皿，吹制工艺顾名思义必须要有一个注入空气的口子，也因此这类玻璃制品上偶尔会留下用于收尾的缺口，这种缺口正是人工制作的。听起来好神奇啊。是种奇妙又美丽的工艺，爱丽丝阿姨说过，这些手工痕迹既是人工技艺的可贵之处，又是完美。这个印记也是类似的。人工生命与自然生命的区别在于生命之力的流淌方，自然生命的力量由内而外，所以花朵从蜷曲到绽放，叶片从弯曲到舒展，我们观赏花卉。而创造人工生命一定程度上是将力量由外向内输入，胚胎最终获得生命力的接口，炼金技料滴落后向各个方向绽开，巧妙地构建出了这个菱形。居然是这么来的。这种被创造出来的痕迹正是我身为人类。不，那位冒牌货大概是不想自己也变得不完美。你跟其他人有根本上的不同，与你分享秘密我不会有那么多。正如派蒙所说，这一切听起来就像故事一样，
即使告诉别人，也只会被当成臆想。人类不只渴望超越和奇迹，他们对平凡普通的追求也远超我们。与自己截然不同的事物只存在于故事中就好。这样一想，换句话说，最近这些不可思议的事情应该能成为不错的。说起来，我有些朋友平时常常创作小说，要是让他们来写，只是编故事而已。哦，看不出派蒙也有这种本领。我可是吉瓦特最好的向导，编故事讲故事什么的。既然如此，要不要来场编故事比赛？素材就用这几天发生的事好了。好啊好啊，不过我们还要去冒险家协会。创作这种事自然不能急于一时，慢慢想吧，等你们有灵感再来找我，到时候我们来比比谁的故事更好。那我们就先回冒险家协会那边。嗯，故事是啊，早该想到的。龙腹中有老师制造的失败品，这才是故事的起源。哼，如果我们交换立场，如果当初存活下来的是你，那么我作为被舍弃的实验品，原初之人计划中的失败者，一定也想取代你。我会将外貌变成你，学习你的炼金术，创造奇迹生物作为转移注意力的幌子。我会找到破绽，借机除掉你和唯一能看破秘密的旅行者，那样一来我就能重拾诞生于世间的喜悦了。